在地人在地情來看雲林虎尾的建國眷村，邀請到在地藝術家蔡秀玲，展出到水墨甲油畫的作品，那麼這回來欣賞。理論鄉的藝術家蔡秀玲受到虎尾建國眷村的邀請，帶來個人的展覽。油畫18幅，水墨有11幅，畫久了之後會覺得有一點就是跳脫不出來，然後。我經過水墨的那個畫作之後，覺得我的油畫跟以前很不一樣。蔡秀玲的另外一個身份是種菜農民，伊透過畫圖投放感情，袂記哩煩惱。伊希望來欣賞的鄉親嘛，當透過伊的作品來放輕鬆。在這個畫作當中，他們也可以學習到某些東西。我覺得畫畫是蠻自由的。蔡老師辦理這個畫展這麼成功，然後也帶動了我們地方的這個藝文氣息哦。這個展覽到5月30結束，歡迎民眾做回來欣賞這精彩的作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的 YouTube 頻道。